后来因为欠水的关系，农委会日前来宣布，桃园新竹甲苗栗1.9万公顷的田地停止灌溉。虽然讲这个水稻啊每公顷发14万的补偿金，号称是史上上悬的补偿，但是农民也是真不满。早起各地区受害的农民烧酒到行政院喊话抗议，讲政府大概若拄着欠水，上大声来牺牲的拢是农业。停灌是人祸，停灌是人祸。真侪农民来到行政院门口大声喊口号，搁烧香拜天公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骂政府若欠水就停止排水，互农民骂甲无力。我的心啊，在淌血。今年落雨量真少，政府公告10月15号对桃园、新竹、苗栗地区实施停止排水，估计有25000个农民受到影响。受影响的田超1.9万甲，稻啊每甲会当摕到14万块的补偿金。这稻啊已经要收啊，是咱啊这农民爱来牺牲。明年若真讲无水，请咱政府来甲工业停水。阮农民。互政府看做足无的一个弱势团体。农民烦恼无水对农业影响真大，毋是补偿金就当解决问题，可能阁有品牌形象变歹、销路长期的问题。因此，派出官员甲陈情书收落来，水利署嘛做出回应。我们其实下的决策也非常的谨慎跟痛苦的，水资源的一个供水调度能在明年5月之前民生用水的一个无虞哈。农委会无奈讲停水是不得已的，因会警告一半以上的农民，伫咧这礼拜内摕到补偿金，预计明年顶半年可还的问题会真严重，嘛会伫咧2礼拜内宣布对抗可还的办法。